欢迎收看汉天新闻，我是子彤。首先一起关注南加州社区方面的消息。阿凯迪亚学区教委选举将于6月7号正式投票，为争取大多数选民支持，近日以来阿凯迪亚学区教委候选人张奔正积极走街拜票，并马不停蹄地参加与青少年教育相关的各种社区活动。3月20号傍晚，受美国乒乓球协会、美国南加州华人华侨联合总会的共同邀请，张奔来到罗兰岗凯悦大酒楼出席纪念中国乒乓球队访美50周年洛杉矶美中乒乓球邀请赛颁奖典礼。在中国驻洛杉矶总领事张平和美国乒乓球协会主席 Richard Char 向获得第一名的美国青少年乒乓球队颁奖以后，同为青年人的阿凯迪亚学区教委候选人张奔受邀为获奖选手颁奖。在颁奖台上，张奔亲自为美国青少年乒乓球队的弟弟妹妹们颁发最佳组合奖奖杯。获奖的青少年乒乓球运动员有部分人来自南加华人社区。作为阿凯迪亚学区教委候选人，长期以来张奔一直非常关心本地青少年教育事业，他准备从阿凯迪亚学区起步努力工作，为华人学生发声。我是选阿凯迪亚教委是因为我是想当大家学生家长和社区的声音。我觉得家长需要一个声音在这个 Arcadia Unified School District 里头。I also would like to focus on psychological well-being and mental health support. I'd like to implement new psychological support systems as well as improve current psychological support systems. I hope I can earn your vote on June 7th. And if you would like any more information, please visit my website at zhang4ausd.com.That's Zhang, the number 4ausd.com. 作为在阿凯迪亚市长大的华人青年企业家，张奔非常关注本地社区发展，积极参与阿凯迪亚社区活动。自从担任阿凯迪亚 Living 老人中心负责人以来，他从服务骑营老者开始，把工作重心逐渐延伸到了当地学区的青少年教育事业。他表示，作为阿凯迪亚市居民，我参选这么优秀的学区教委委员感到骄傲，我深感到一份责任和义务，我将把市民对教委的意见、要求和期许作为第一阶段的工作重点，设身处地地为阿凯迪亚市居民着想，脚踏实地地为市民做实事，替他们发声。我期待选民们在6月7号为我投出神圣的一票。汉天卫视记者吕立川，洛杉矶采访报道。我们看了一下，比如说我们这里面因为有很多课是美国在美国的这个听众了啊，如果你肯定是非加拿大的非税务居民的话呢，如果你在温哥华买了一栋那个 house 自己来用的话啊，但是呢你这个房子呢是要有这个 SVT 的，是投机空置税，如果你没有人住在里面，因为你是自己用，即便你自己住在里面也是有 SVT 的，因为你是我们讲的海外买家。然后但是呢，如果你是作为一个外国人买了一个在温哥华买了一个公寓房，然后用来出租，只要是你用来在市场上出租的房，这个房子就是不需要交这个 SVT 的投机空置税在 BC 省。但是我们要注意的话，这个外国人在这个温哥华买了房子的话，你一旦有出租的话，就是租金收入是有这个叫做withholding tax 啊，同时你有因为有来源于加拿大的这个收入的话，所以在当年那个税务年度结束以后，还要有那个作为外国人要申报个人所得税的。所以尽管是没有 BC 省的 SVT， 但是你是还是有联邦的这个 withholding tax 和这个income tax 的这个 liability。因为在温哥华有很多陪读的，就是陪着小孩来到温哥华的，然后他们在温哥华自己买了一个房子住，他们尽管住在里面陪着小孩上学，但那个房子也是要交那个 SVT 的，就是说投机空置税的，这个是两个点。对，有些外国人呢，就刚才买一个 single house， 然后把他的地下室出租，只是一部分出租，
只要是你有一部分出租呢，都可以让你这个免豁免掉，你不用再交这个投机空置税了。就是说你不用整栋房子出租，你把其中一个一个 basement 的出租就不需要再交 SVT。可以 summarize 一下呢，如果你在温哥华买了一个自住房是300万的话，如果是加拿大人持有我们这里就先排除这个非卫星家庭啊，然后他的每这个房屋过户的时候呢是66000，然后每年的地税大约是8700块，但是如果你要是空置下来的话，你空屋税就要有9万，然后呢如果你一旦空下来的话，是每年还有投机空置税是这个1.5万，然后这样的话每一年的税额就是当年总税额的话是有18万，以后每一年的税额呢还有11万。当然作为如果你是海外买家，你们是这个如果是美国的人过来买房子的话，当年的税额主要就是过户税上就有66万，导致你当年的税额就有82万了。以后每年的税额如果你不住在里面，然后也没有把它放到出租市场上来出租的话呢，以后每年的税额大概有16万左右。接下来一起关注国际方面的消息。周五3月25日，乌俄战争进入第30天，美国总统拜登前往乌克兰邻国波兰了解乌克兰难民情况。美国和欧盟宣布了一项协议，旨在帮助欧洲摆脱俄罗斯燃料的进口。拜登预计周五将和驻扎在波兰的美国军队见面。这些部队最近被部署到波兰，为北约东翼提供进一步援助。拜登还计划会见在波兰给乌克兰难民提供协助的援助人员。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战争周五进入第五周。拜登呼吁将俄罗斯从20国集团主要经济体中剔除。欧洲拒绝了普京要求欧洲以卢布支付进口天然气费用的要求。美国及其盟友警告俄罗斯总统普京不要在乌克兰使用生物化学或核武器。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批评北约领导人没有回应他在乌克兰设立禁飞区的请求，并呼吁西方国家提供更多武器。英国国防部周五在最新的情报更新中表示，乌克兰军队已经重新占领了基辅东郊的城镇和防御阵地，乌克兰南部城市赫尔松仍然完全在俄罗斯的控制之下。乌克兰和俄罗斯在解决冲突方面取得一些进展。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表示，乌俄谈判中存在6个主要分歧，交战双方已经就4个存在的分歧议题达成谅解，包括北约、部分裁军、集体安全和俄语。俄罗斯表示在2个关键问题上原地踏步。土耳其总统周四在布鲁塞尔会见了美国总统拜登和其他北约领导人，讨论对俄罗斯的进一步制裁和加强该联盟东翼的问题。乌俄在和谈中越来越接近于就次要问题达成谅解，但在关键问题上进展有限。在白俄罗斯正在进行的和谈中，乌俄就北约裁军、集体安全和技术基础设施工程中使用俄语作为官方语言等几个问题几乎达成了共识。然而，有一个克里米亚和顿巴斯的问题，乌克兰不可能同意。乌克兰总统周一表示，任何涉及国家安全保障的修宪都需要通过公民投票来决定，而不是由他一个人决定。在欧盟参加峰会的美国总统拜登周四3月24日表示，美国政府对俄罗斯实施制裁后，全球粮食短缺将成为现实。制裁的代价不只是加在俄罗斯身上，也影响很多国家，包括欧洲国家和美国。拜登表示，他和加拿大总理特鲁多都谈到了增加本国的粮食产量，以弥补全球缺口，缓解最贫穷国家的粮食短缺。拜登表示，还将敦促包括欧洲在内的所有国家取消食品出口的贸易限制。乌克兰和俄罗斯都是重要的小麦生产国。根据联合国的数据，仅乌克兰就生产了世界粮食计划署 WFP 使用小麦的一半以上。
非洲等45个国家至少从乌克兰或俄罗斯进口了三分之一的小麦，两国的葵花籽油占世界产量供应的一半以上。目前全球天然气等能源价格迅速上涨，专家表示，民众可以预期他们的账单在未来几个月内还会上涨，尤其是如果乌克兰错过了小麦种植季节。基辅方面已经警告说，乌克兰种植和收成受到了战争的严重干扰。白宫新闻发言人沙奇本周说，美国政府正在与七国集团、多边开发银行、世界粮食计划署和联合国粮食及农业组织的合作伙伴合作，以减轻粮食短缺对低收入国家的影响。接下来一起关注美国国内消息。美国抵押贷款利率本周两次大幅飙升，周五3月25日已经接近了5%。30年期固定抵押贷款的平均利率周五大幅上升，上升24个基点，达到4.95%。2022年比2021年同比高出164个基点，这已经是本周的第二次。在美联储释放年内可能加息信号后，金融市场已经对美联储未来更积极的货币紧缩政策做出了反应，利率跟随十年期美国国债收益率走高，同时也受到按揭抵押证券 MBS 的需求影响。美联储在大流行期间一直在积极的购买这些债券，以保持低利率。但现在美联储从按揭抵押证券市场撤出的速度超过了市场预期，按揭抵押利率也随着上升。现在潜在买家面临异常紧张的房市供应和天价价格，随着利率和价格大幅提高，现在在抵押贷款支付中位数比一年前高出20%以上。此外，购房者还面临着其他项目的通货膨胀，可能会加剧购房者的负担能力挑战。租金也在以创纪录的速度飙升，导致更多的潜在买家更难拿出钱来支付首付款。根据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 CDC 公布的数据，已接种和未接种 COVID-19 疫苗的5到11岁儿童的感染率大致相同。疾病预防控制中心还追踪了已接种疫苗和未接种疫苗者的 COVID-19 疫情死亡人数，但是由于疫情导致死亡的儿童数量很少，5到11岁年龄段的数据被忽略。儿童感染 COVID-19 病毒或遭受严重后果的风险最低。然而，数据显示，截至到2月19日的一周里，在已接种疫苗感染者的所有年龄组中，5到11岁儿童的感染率最高。最低的感染率比率是65到79岁已接种疫苗的人群中，约有每10万人中86例。虽然疾控中心的数据和其他研究都表明 COVID-19 疫苗不能完全预防感染，但他们仍然可以降低感染风险，特别是感染后产生严重疾病的风险。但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们所提供的保护作用会逐渐减弱，这也促使疾控中心向人们提出建议去接种加强针疫苗。然而，美国食品和药品管理局 FDA 并没有授权为12岁以下的儿童接种加强剂疫苗。美国劳动市场持续复苏，最新数据显示，上周有 18.7 万人初次申请失业给付，创52年半来的新低。持续领失业金的给付者也减少，就业市场吃紧可能带动工资不断上升。美国劳工部3月24日公布，截至19日当周，全美 18.7 万人初次申请失业时给付，较前一周上修后数值少了 2.8 万人，创1969年9月以来的新低，也远远超过了2020年4月 COVID-19 疫情爆发初期单周逾600万人初次申请失业金的破纪录水平。这项数据低于华尔街预期的21万人，也反映了 COVID-19 高传染力变异株 Omicron 多月来为就业市场带来的波动告一段落。美国在 COVID-19 大流行期间掀起了大辞职潮，员工跳槽风气盛行，企业留财与求财不易，被迫拿出更优渥的报酬，带动工资大幅增长。最新数据显示，全美一月职缺数达到1130万个，逼近历史高点。二月四部门平均时薪季节调整增长5.1%，五个月来 D
第四度增长超过 5%。 民众薪资成长一定程度上有助抵消物价高涨冲击，但业者也因此更敢涨价，形成薪资物价螺旋式上涨的局面。美国二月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年增 7.9%， 创40年来的新高。感谢收看，以上是今天汉天新闻的全部内容，我们下次再见。